想跟你妈谈恋爱，这也很正常。江湖中人都称我为何？我叫萧福。真的啊？陈星，你没事吧？有点拉肚子了。你去帮我查一下叶总是不是被求，你谈过恋爱？我又召唤你了？这算哪门子麻烦？不就是没人帮你擦嘴吗？还有一段刻骨铭心的爱情。我根本就不会发生这些故事。谢谢你。